这节课我们来写一下对象池。当每次需要那个障碍物的时候，它都会new一个对象，会占用大量内存，所以我们需要创建一个对象池。首先创建一个对象池类，首先创建一个用于管理池中所有对象的容器。池中初始化的个数。16个，池中最大的个数。我们先设20个，接着写一个静态代码块，在静态代码块中，我们初始化池中的对象。接着我们写两个方法，首先我们写一个从池中获取对象的方法。当池中有对象的时候，我们才可以从池中拿走数据。if 我们移除并返回一个数据。我们再输出一句话，如果池中没有对象，只能 new。这个位置，然后再写一个将对象归还给容器的方法。然后我们需要提供几个 get set 方法，需要有 x 跟 y， 高跟 set。接着我们写一个用于从池中获取对象的方法。需要传4个参数。
然后设置这个参数。然后把它添加到我们的容器中。接着，我们来修改我们的这个方法，用我们的 insert 方法，把参数传进去。这些我们就不需要了。接着，我们来运行一下主程序。我们就成功的从池中拿走了对象。